場上發亮，總有日迎路趕上，能伴你落場，誰懼怕路長，能與戰越強，齊打開新一章。繼續上全力上，無懼每個對手招式多誇張，不怕遇上，要用雙腿創造夢與想。無論進無論退，無論哪個領先都不必慌張，只管在進攻，決心奮力圖強。對付我還是我，還是破網哨子聲吹走風霜，將我領土90分鐘裏盡量擴張，研究空球直上來日我與你穿起今夏日常，即給我信心與衝勁做能量，當聲勢導向每一個也拍掌。